丹皇后，很多网友都特别期待。自从杨幂和赵又廷出演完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之后，不少网友都觉得杨幂的演技忽然之间上线。杨幂以前一直被不少网友吐槽演技太差，有网友还吐槽都不知道她如何红起来。如今看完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之后，大家终于没有理由再去吐槽她。扶摇皇后在七夕的时候公布了几张剧照，不知道大家觉得杨幂的造型如何？很多网友看到之后都是感叹，光是看到她的造型就知道这部电视剧不会输于今年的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。只是很多网友有点为男主担忧，他的外貌和气质可能不太符合原著，不过不知道他是否有整容式的演技。就如一开始的时候，大家知道赵又廷他要出演夜华，大家都不太能接受，可等到这部电视剧播出之后才明白，颜值虽然不能忽视，不过这演技才是最重要。赵又廷扮演的夜华虽然颜值比顺杨洋，不过大家心目中最认可的还是赵又廷。电影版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主打高颜值，电视剧更看重了演技。如今这部《扶摇皇后》还在拍摄，都已经被湖南卫视看中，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要难过呀？也许今年《扶摇皇后》和大家见面的时候就。